韩国咖啡店给狗进不给小孩进，但韩国人怎么重狗轻猫啊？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议题。韩国的狗党远远大于猫党，我认为这是一场对猫党的挑衅。能看出这么严肃的开头是在玩抽象吗？看不懂的话，我就只好。我再也不玩抽象了。第一，没人懂我的幽默；第二，让我明白这个世界上原来真的存在傻子。还记得去年我说的吗？韩国街上狗比孩子多，别人推着婴儿车走过来，里面装的是小狗。韩国宠物婴儿车的销量甚至超过了一般婴儿车，而且我确信很多一般婴儿车的订单也是给狗用的，可能是嫌狗专用的贵吧。推狗的主人太多了，搞得我现在都有那个婴儿车认知障碍。有的时候在韩国看到婴儿车里真的放了个婴儿。真是人呐！这个反应让我联想到了我的朋友，在我有一次说出一个低俗但好笑的段子的时候，他说：“你这个思想觉悟，感觉大学生拿衣领巾都漂不白。”我说：“什么衣领巾？怎么会有一种产品把1和0都包括在里面？”我朋友说：“我想这两种反应所表达的感情大概是一样的。韩国的人口是5000万，宠物数量为1448万，其中有604万户家庭饲养宠物，狗有586万户，猫只有211万户。顺便讲一下，这是美国各个州养猫多还是养狗多的调查，领地好清晰。中间一条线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可能是猫狗内战吧？他们怎么打呀？他们也互相丢屎吗？韩国人真的很喜欢养狗，韩国很多商场是直接给狗狗进的，商场会配备专用狗婴儿车，有专人清洁，有狗专用的电梯厕所，甚至有的百货商店还配备了狗狗咖啡馆，有狗狗和狗主人专用的公寓，很多专门的狗狗露营地。半夜1点，宏大全是遛狗的，人不睡觉，狗也不睡觉。想买小狗衣服，下楼就能买到，有义乌货，百货商店也有高档义乌货。想买童装的话，能说实话吗？我好像至今没有看到过正儿八经的童装店，或者可能没有狗衣服店大，所以被忽略了吧。到处都是24小时宠物用品店，小狗甚至有自己的 omakase， 蛮好的。我这辈子最接近 omakase 的时候，是吃28块人均小火锅的时候，单人单位未知菜品，还是生的。韩国有很多咖啡店，狗和儿童，狗可以入内。韩国共有542个无儿童区。随着国家文化格局的变化，成年人寻求安宁的环境，儿童权利被置于次要的地位。且受访者73%同意此项举措。太过分了！这不是侵犯幼儿权利吗？我这边申请给小孩单独制造一个星球，给他发射过去，长大了再接回来，确保幼儿权利。有时候也可以理解小孩这种的高贵生物呢，和宠物同时出现在公共区的表现是有区别的。比如说，突然出现一只修狗，你会嘘，这是在嘘人类；出现一个小孩，你也会嘘，这也是在嘘人类。我上次看到这种控制生物安静的方法是在一部电影叫《侏罗纪世界》，有的时候真的是不理解，睡某楼都可以通过这种方法安静下来，那可是史前生物啊！小孩为什么不可以？而且他们为什么会有狼的沟通手段？一个孩子的喊叫往往可以引起一群孩子的声音进行共鸣，这是进行了什么特殊的教育手段吗？狼性文化要从娃娃抓起，一接他们好像一坐下就会触发什么膝跳反应，好像他们接受刺激的神经元是长在屁股上的，一坐下就蹦击前座的椅背，坐骑，还连带着前座的小桌板，放下头，这膝跳反应还他妈是个连招，实在是搞得人特别想多刺激一下你孩子的那个神经元啊！研究的到底是什么原理？如果拍摄不到别的星球，退而求其次，能不能在公共区域单独划一个区域给他们呀？小孩子要活得好，成年人也要活着。比如单独车厢、单独电影院，正视一下孩子的权利。他们可以进行连锁膝跳反应，在车厢共跳新疆，又或者是高中接力场，太死了。监护人也好，有些共同话题嘛，比如我家孩子可不可以做童模，互相加个联系方式，找到同好，建立分组朋友圈，狂发小孩照片。宠物是我朋友圈的减速带，小孩是我朋友圈的火箭加速器。可以说吗？虽然为了符合人类社会的礼貌，见到小孩一定要装作很喜欢小孩的样子，可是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只有你喜欢你家的小孩？而且有些小孩说实话真的长得很丑，长得不一定符合所有大众的审美哈。就算他长得可爱，你的那些俯拍、仰拍，然后小孩这样的表情，也是真的从各种道理上来说都不好看。朋友圈可以屏蔽哈，但群里一直发生的尚难解决，不是又不好，夸又实在，让我觉得人果然都会变成自己讨厌的样子，虚伪。我觉得人类呢，终归来说还是一种以貌取人的很肤浅的生物。有些父母可不可以保护下你家孩子的肖像权？他一生的丑照都被你在1年发完了。肯定有人会说，你说话这么刻薄，你是有没当过小孩吗？是这样，我小时候在公众场合吵闹，我父母只会给我2种选择：一，立刻闭嘴；二，扇到我闭嘴啊！如果失去意识了，那就是晕过去了。婴儿没控制自己的能力，我们理解，但最吵的往往是3到7岁的小孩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他甚至比婴儿还多了能动性，很多东西是要教的。我对孩子没有恶意，有什么事我先怪成年人。所以真的越来越多的狗狗，韩国设立了狗狗幼儿园，很多东西都是要教的哈，是不是快忘记主题了？我们这期考记忆力哈，很多还要通过考试才能进。有主人说，狗狗也有自己的天空之城。天空之城是什么？是一部穿越时空的公主重生与恶毒皇后参
反转韩国残酷高考3反生育片。韩国因为经济发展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拉远，社会老龄化，年轻人不想生孩子，生活环境恶劣，物种就会自动减少数量哈。社会原因造就的社会孤独感，促进了宠物产业的发展。越来越多的宠物使韩国各地政府积极推进建立成熟的宠物文化。釜山创建宠物主题公园，蔚山配备狗礼仪教育中心，全罗北道开设宠物纪念公园，大学也开设宠物系，感觉是他们那边的示范生，新的就业道路呢。宠物市场到2027年估计会增长到6万亿韩元。顺便讲下，在搜集这些资料的时候，我最起码在韩网上看到了200个宠物保健品广告和100个反人吃保健品的警示，我觉得就特别好啊。我们这代人老了，不会再被卖保健品的人骗，但会被卖宠物保健品的人骗。这个行业听上去比示范生还要稳定呢。韩国其实养的狗种类较统一，现在我在街上看到最多的马尔济斯、比熊、博美，养的超多，简直狗狗军队。很多是受 SNS 影响的，这种小型犬的网红狗很多。韩国小特流行起一个东西也是巨快，口罩时期大家隔离在家 ，SNS 使用增加，受孤独感和 SNS 影响，宠物狗数量更是爆发式增长，遗弃等行为也在集中式爆发增长。这也让韩国完善了对宠物的保障，遗弃或虐待动物都会被刑事处罚。口罩很可恨，尤其想到口罩没把这个世界上虐待动物的人带干净，我对它的可恨就更多一分。有的时候我也觉得自己说话有一点恶毒，这样吧，我们不带个人感情，来重新认真、客观、理智的表达一下我对这些人的看法。去。人跟动物最大的区别就在于人经过教育，拥有最基本的良知。作为有智慧、社会化的人，如果你对生命没有敬意，那你跟畜生有什么区别？你还没畜生长得可爱，做畜生都没什么竞争力呢。我为什么讨厌人？就是有时候你看到些烂东西披着个人皮苟存于世，你就会觉得管不管啊，这都能活啊。同样，因为每个生命都有自己要承担的重量，宠物会掉毛、会生病，要吃喝拉撒也需要陪伴，远比你想象中的麻烦。所以也恳请你结合现实情况，做好对它负责一生的准备，再去养它。因为宠物的一生只有你。韩国社会的竞争、阶级意识、网络炫富的风气呈现了财富差异，韩国人很多成了3抛。在这种环境下，韩国人在心理上更需要服从感、认可感和承认感。狗狗确实是更容易满足韩国人心理需求的陪伴式宠物，这也是热帖里讨论为什么养狗更多大部分的评论答案。不止韩国，全世界的宠物市场都在增大。对于人类来说，世界是瞬息万变的，我们所有的感情都充满了不同的变量，而和宠物的爱具有稳定性。宠物给予人类的爱是唯一的、确定的，不用去猜测，是毫无保留的。而我们给予宠物的爱会轻易得到承认和回应，这其实在我们的成长过程中是比较缺失的。居然有东西把我们的爱当回事哎！你带小狗去吃 omakase， 他觉得你是世界上最厉害的人。你从海底捞给他带2片肥牛，他也这么觉得。你甚至什么都不用做，从摸上它头的那一刻，他就爱上你。小猫也是，长得好看，人这辈子是可以合法的色令婚制的。你给猫吃 omakase，它可能不吃；你给它吃肥牛，它也可能不吃，很平等嘛。我就吃这个。给猫做 M 有什么不行？人类的属性就是 M，human woman man， 哪个里面没有 M？ 生活的甜头那叫主人的赏赐，活着就是做 M。我上班的时候也是这么劝自己的，开玩笑。我们这代人可能很多从小都生活在一个被打压的环境，比起稳定的获得爱，能稳定的付出爱也是很重要的情绪价值。网上有人说，养宠物是把小时候的自己重新养了一遍。有小生命不在乎我是否优秀，即使我不是很漂亮、很有钱、很有出息，我依然是毛孩子眼里的英雄。原来我的爱意对一个生物来说至关重要，原来我的爱和努力也可以这么轻松让他觉得幸福。我是有用的，是被需要的。这种感情对于在迷茫中寻求肯定的年轻人至关重要。人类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？我们居然无法从同类身上汲取到等同的爱意。从浪漫的角度上来说，宠物的存在能让人觉得这个世界总有生命是为我而来的。